太里，你的褶子是站在这里的，再送再掐，有面疙瘩大拇指就往前走，没面疙瘩咱就不管它。那最起码这一圈的面不烂了，不破了，不露馅了，没有面疙瘩，捏过的褶子丢掉了。到目前能听明白听懂的姐妹扣个6。想把褶子捏长一点，捏整齐一点的，来，现在我跟你们说你的细节，你的食指往下伸了多少，你的褶子就多长。你想捏的长一点，你就往下伸多一点，好吧？想把褶子捏的漂亮一点，贴面皮贴的紧一点，你的褶子就比较清晰，比较深，它不容易粘住。这是靠你右手一个手指头来控制的，这些都是你自己说了算。其实6是吧？你要是听不懂的姐妹，你得问我。因为你看到现在为止，你这个馅儿虽然很多，但是最起码它没挤出来，它不会说搞得这一圈上的面，你看到处都是油，没有油。我的包子收口好收，到现在为止，你再看一下，扣了6的姐姐们，以后在家做，那么你的包子大概的情况是长这个样子，好不好看？喜欢这个包子的，觉得好看的统一打好看，也给主播鼓励鼓励，加油打打气儿，行吗？蒸笼纸还有吗？之前买的200张用完了，蒸笼纸今天周末姐姐不是我发货。你们在家蒸就是包子学会了，包子很好看，一蒸也不烂了。但是有没有一个情况，放锅里蒸完出锅的时候，底子上粘烂了，露馅了，汤流了一锅，那是蒸笼布粘的。你可以跟我一样，下面垫蒸笼纸去试试。最大的优点就是不粘面，底子不破皮不露馅。今天工厂发货送的多，你今天来巧了，9块9 200张的蒸笼纸，今天发500张，后台给大家加一车出来。好吧，你们赶紧抢，因为今天是福利单，所以说单量不太多。你们收到货500张，最起码能让你用一整年，没问题，用到明年，估计能用到明年夏天。这个纸是通用的，就是包子、馒头、花卷都可以用，一个下面垫1张，带着纸直接放锅里蒸。那家里以前用的那个什么棉布、蒸笼布、纱布就不要了，它就代替了。主要就是今天送的多便宜。刚刚说哪一个姐姐说的接口是吧？你接口处你记住，只要你包的这个面皮它没有烂，它没有断，接口处你不用管它，它应该是顺其自然就接住的。以前口子接不住是面出问题了，只要面不出问题就没事儿。那接下来我们再开始收口。这个蒸笼纸蒸东西确实不粘，对呀，所以说今天周末送的多，你赶紧抢订单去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冬天蒸东西全部用蒸笼纸蒸，方便干净卫生，也不用担心底子露馅的问题了，也不用担心以后吃烂包子了。特别是过年的时候，哎呀，下面垫蒸笼纸蒸的东西可漂亮了，像饭店买的一样。主要是品质好，用起来放心。因为这个蒸笼纸呢，直径9厘米，都属于均码，大锅小锅也不挑，大包子小馄饨也不挑，一个下面垫1个，然后带着纸放锅里蒸，其他的什么东西都不放了。还有个2、3单姐妹自己带吧，收到货要检查一下是不是500张啊？因为正常的话发货发的是一小包200张，特别少，因为这个品质好。但是今天全部发的是一大包500张，品质不打折。收到货之后如果好用，帮工厂宣传一下就行，好吧？你们自己拍吧。这是中筋面粉还是低筋？中筋，不要用低筋哈，低筋没有筋道，烂糟糟的，它容易烂。一定要用中筋，要么就是高筋，其实也行，但是一定不是低筋。低筋面粉做不成个。教一下包饺子哪一个？饺子有俩，我问一下大家，一个是长的，一个是弯的，你们想学哪一个？告诉我吧。长的打长，弯的打弯，想学哪一个我来教哪一个，好吧？这2个就是简单一点。蒸笼纸确实不粘，很好用。哎呀，但凡用过蒸笼纸的，估计都不想用蒸笼布了。其实我从开始学面食到现在10-20年了，我从来不用蒸笼布，我都是用蒸笼纸，因为已经用习惯了，可以重复使用，品质又好，是吧？蒸东西又方便，蒸的东西又好看，而且呢，一光溜溜的，哪怕皮子薄一点，你也不用粘烂，你不用担心粘烂底儿了以后。弯的、长的都想学，长的、弯的，教一下和面，行。后台你把咱们的和面配方给大家送一份。好的。我给你们先送个和面配方。这个呢，我先把弯的教了，因为你刚刚学过圆的，你再看弯的就很简单。等一下我再教这个长的更简单。来，我手里的这个就是教弯的哈。第一步，给它往下先压馅儿，你看要给它压成一个长条的形状。那压好了之后再看手法，咱左手先托好2侧的面皮儿，指尖捏指尖，
你紧正中间，